Blackpink 成员 Lisa 在成立个人公司后，近期也积极展开个人活动。28日，她也在2024 Global Citizen Festival 舞台上强行演唱了自己的新歌 Moonlit Floor， 而其中一段歌词内容写着：“绿色眼睛的法国男孩让我上瘾”，也让粉丝猜测 Lisa 是在跟绯闻男友 LV 三公子告白。Lisa 和三公子的恋情已经传了一年多，还经常被拍到约会出游的照片，虽然两人从来没有正面回应，不过这首甜甜的歌曝光后也被认为是在公开认爱。 Lisa 和三公子越爱越高调，粉丝也给予祝福，希望他可以开心快乐。